好，现在加入我们一起来关心到康瑞台风，它其实有一个新的进度，是什么新的进度吗？就是要告诉大家，因为它的10级风的暴风圈半径现在是150，原本预估呢它登陆的时候也会是150，但是我们看到预测有稍稍有点变化哦。其实它在登陆的时候呢，它的10级风的暴风圈半径呢大概会缩减为是120公里。那这样有什么差距呢？就是原本10级风的暴风圈半径呢，它如果是150公里的话，它就有可能呢整个宜兰也会被笼罩在内。但是因为现在呢看起来它在登陆的时候呢是变成是120公里，所以笼罩的范围就会变成是在花莲还有台东，所以呢就会掀起狂风。那云林以南呢，因为其实还是有中央山脉挡住的关系，所以呢它是强风。所以要提醒了，这在今天下半天，随着这个康瑞台风登陆的时候，整个地区呢都会是强风豪雨。但是虽然呢我们说到了它的10级风的暴风圈半径缩小了，可是7级风暴风圈半径还是一样都是有300公里，所以可以看到了它的这个暴风圈半径呢是可以说是笼罩了全台。所以今天下半天来说呢，几乎这个东半部地区、北部地区都会是狂风暴雨。我们接下来看一下现在呢康瑞台风它到底长得什么模样呢？虽然它的强度有稍稍减弱一点，原本近中心风速呢是每秒53公尺，但是呢它现在稍稍减弱了是51公尺，但是还是一个强烈台风。所以我们可以看它的中心呢已经逐渐要靠近台湾了，预估呢就是在下午2点的时候，它的暴风圈中心呢就会抵达到我们的台东地区。好，但是可以看到现在这个台湾的上空呢都是笼罩在它的外围环流还有这个暴风圈当中。好，所以可以告诉大家，现在尽管它有稍稍减弱，但是它的结构您可以看到都还是相当的扎实，相当的浑圆。那我们就要从前视预测图来告诉大家它接下来的路径，包含了我们提到了，因为它现在的位置呢是在鹅銮鼻的东方110公里，持续呢要往台东的方向来前进。那预估是在下午2点的时候呢，它就会登陆了。那什么时候会出海呢？大约是在今天晚间的7点。所以可以说今天的这个下半天呢，会是整个康瑞台风侵袭台湾的重点。那预计在明天早上8点的时候呢，就会到马祖近海。那所以这段时间大约呢，就会是在早上的时候，明天早上的时候，台湾本岛就会脱离它的暴风圈。好，那所以我们要告诉大家的是，随着它中心出海之后，其实它会很快的就减弱了。为什么呢？我们要告诉大家的就是因为它在经过台湾之后，当然就会被台湾的地形破坏。另外呢，其实也是跟整个大环境有关。我们就要从海温图来告诉大家，为什么它出海之后呢就会减弱。最主要我们来看到，它出海之后呢，整个海水的温度呢其实只有25度，25度呢就不利于台风的发展。所以随着这个康瑞台风它出海之后呢，整个强度就会减弱，不排除就会变中台，甚至还会在更弱。不过我们还是要提醒到了，虽然它出海之后呢就会减弱了，但是在它出海之前，还是为台湾带来强烈的风雨，甚至大豪雨。这个影响的时程，我们就要告诉大家，在东半部地区呢，其实已经有看到了，我们很多连线报道都已经开始狂风暴雨，甚至人都站不稳了。也确实，宜花东呢就是狂风暴雨，而且山区还会有超大豪雨。那在北北基桃呢也是强风豪雨，山区会有大豪雨。苗栗跟嘉义的部分呢，则是在晚间的时候呢，雨势就会增加起来了。因为随着它呢中心的逐渐出海，整个台湾的风场就会转为西南风，就会开始有雨。那台南跟屏东呢，台南到屏东这段部分也是下午就会有强风豪雨，山区也是会有大豪雨。另外，除了雨之外，风也要特别提醒，因为现在最新的就是呢，绿岛也观测到有17级的强阵风，合欢山的自动测站同样也有17级，那人工测站也有14级的强阵风，所以提醒大家，随着呢它要登陆了，这个各地的风雨都会更加剧烈。好，诸位观众，现在我所在位置就是屏东垦丁的船帆石海边哦，可以感觉得到呢，现在垦丁的风雨是比我们稍早在南湾那边连线的时候还要越来越强的一个状况哦。旁边的海象也是相当恶劣的，本来是碧蓝的海水，现在都已经相当浑浊了，而且海浪呢，大浪还不断的把里面的漂流木或是垃圾不断拍打到上面的岸上哦。那我们再来看到旁边呢，这个万应公祠呢，这边本来的铁门都是拉下来的，也因为
强台康瑞要来的关系，他们也是先把铁门拉下来，保护里面的神像哦。那其实呢，现在康瑞呢，它的暴风圈呢，昨天深夜的时候就已经接触到了台湾的本岛地区哦。那现在呢，它的中心点最强的位置是位在恒春半岛的东方，也就是说呢，然后它的速度呢，还有它的移动的路径呢，是不断的往西北方移动。到时候呢，大概因为它移动速度很快，所以因此大概在中午或是下半天的时候，风雨就会越加强劲哦。那也提醒民众呢，一定要小心安全，没有必要千万不要出门。监视器拍到武岭停车场的风雨真的是非常的大，镜头君在强风中摇头晃脑，几乎是快要撑不住。武岭的观景台也因为强风，瓦片都吹落在地上。合欢山气象站测到了破纪录的17级强风，网友透过即时画面看到，真的好紧张，大家甚至还集气，希望武岭的镜头君撑下去呀。康瑞台风带来的强风豪雨，各大景点的监视器，也就是网友俗称的镜头君，记录到台风的第一手消息。像是位在海边台东三仙台的镜头君，就挺立在强风当中，网友还可以隐约看到八拱桥的轮廓。没想到在凌晨4点多钟，三仙台的镜头君就失去画面啦！监看的网友一片哀嚎，直呼镜头君驾崩了。还有人说，本来想早上起床关心镜头君，没想到就挂了。网友的留言在紧张的台风天多了一些趣味。东新闻地方中心综合报道。好，在新北市淡水这边，越晚风雨是越来越明显的。我们现在在的位置是在护尾炮台公园这边，这里本来是提供给民众走路或是散步休息的地方，但是您可以看到，现在低洼处都已经积起水来了。现在的高度大约已经到了我脚踝的地方，走起来都有点困难。但是再往里面看，低洼处都已经淹成小池塘了。其实旁边有好几个是提供给民众坐的椅子，但是可以看到有些只露出了一点头之外，后面的几乎都已经淹进去水里了。而再往旁边看，其实可以看到现在公园里面有一些路树都是因为强风的关系，所以倒塌了。甚至刚刚也传出了零星的灾情，就是因为在淡水这边，在今天一早测得最大的阵风也有来到8级，甚至预估越晚整个风雨的状况会更加明显。康瑞台风逼近台湾，兰屿和绿岛首当其冲。其中兰屿的风雨强劲，已经测得17级的阵风。由于风雨相当大，民众根本不敢出门，只能喊救命，躲在家中。而兰屿的开元港也因为强劲的风雨，一片雾茫茫，风雨不规则的乱窜，感觉随时都会将外头的树木连根拔起。另外，在绿岛，渔民冒险拍摄风雨来袭的画面，阵风呼啸的声音，透过画面也能感受到风雨大到非常吓人。随着康瑞逐步逼近，台湾周边的海域风浪增强，沿海风力也明显提升。气象署提醒居民注意防范，切勿外出。东森新闻综合报道。好的，主播各位观众，康瑞台风来袭呢，在台中的海线地区呢，其实也都刮起了强阵风。那么，再根据中央气象署统计呢，现在记者所在位置呢，就是在台中的清水区，在这里呢，目前呢也是刮起了6级的强阵风。在上午7点左右呢，是传出了在记者身旁这个甲南路桥呢，它中央分隔岛上的路牌呢是有被强风吹倒的状况发生。那么，警方获报之后呢，也是立即到场来进行排除。那么，现在这个路牌呢是被放置在哪里呢？跟着记者的脚步带你来一起看一看。我们可以看到，在人行道旁的草皮上呢，这个路牌呢，就是现在目前呢是被安置在这边。那么在清水区这里呢，目前呢也是下起了毛毛细雨，风势呢也是越来越强了。所以呢，还是要提醒各位观众，台风天呢是千万不要出门，能够待在家里就待在家里。